每天我都在这里，向从不迟到的他说一声早安，和刚刚踏上社会的他讲一句加油，或是跟离别的他们道一句珍重。这里只是大都市的平凡角落，人来人往中，我祝福所有的出发，也迎接所有的到达。我是谁？你看不见我。我是方正地铁售检票系统。方正 IT 正在你身边。